安装这台空调有3个争议性的话题。第一，空调挂板别人是水平安装，我们是空调排水槽，出水口这边比水平低1-2度，这样更加有利于排水。很多老铁在后台喷我，其实各有各的优缺点。第二，挂板固定方法，挂板左边是用6厘冲击站打孔塞胶粒上自攻螺丝，而右边又是打的钢钉。很多老铁说你这不是脱裤子放屁多此一举吗？其实是这个位置以前别人装过空调，墙壁上原来的孔刚好和我们这个空调挂板孔位对得上，所以这2个孔就上螺丝，另外一边就对不上了，只有打钢钉了。固定好以后确认水平，右边低一点点很 OK。 空调挂板固定好以后开始上机挂机。空调装的好不好在于空调挂板固定的亮不亮，空调挂板固定的亮，空调装起来就漂亮。第三，一批外挂机4个人出机，加上摄影师就有5个人，外机只有20几千克，也就是40-50斤，不用出高空，也不用上三脚架，就在室内窗户防盗网的内部。我相信很多师傅都是1个人轻轻松松的搞定，就可以搬上去了。各位老铁，你们觉得这台空调应该收多少钱的安装费合适呢？这么好的安装环境，我相信我的80%的粉丝1个人1天装10几台空调应该没问题。如果是你是愿意装这种空调呢，还是愿意装有出高空、有打支架、有加藤管、有加斜种的安装环境？大小管一拧上螺丝，拧完以后用活动扳手上紧大小管藤帽，上藤帽也是很关键的一步。用螺丝刀顶着加斜种的针阀口，用5厘的内6角开小管阀门，排气5秒左右，松掉螺丝刀，停止排气，然后小管阀门完全打开，再把大管阀门完全打开，拆开接线盒，接好内外机连接线，线上标的12345，对应接线单子的12345就 OK 了。接完以后装回盖板下来，这个动作很多师傅是不做的，我们的技术不好，没有自信，必须得做。我个人认为是为用户负责，其实就是为我自己的行为负责。你看一捡漏就捡出问题了，现场立即处理，再次捡漏确认，直到不漏为止。 OK 了，一点都不漏，非常漂亮完美。这个空调外机放防盗网内部，装好以后玻璃窗户刚好拉过来，只有1厘米的间隙，真的是天衣无缝，非常完美。这风机怎么不响啊？感觉你还想什么响啊？新空调你还想什么响？空调开制冷模式试机，制冷效果杠杠。视频制作不易，请动动你发财的金手指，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，谢谢。